据网友最新照片，我军第三艘，也是我国国产第一艘野牛气垫登陆船日前终于加入了人民海军的战斗序列。这艘编号3327的野牛气垫船和先前我国从乌克兰进口的3325与3326号最大的不同是，其在两侧的风扇壳上涂上了鲜艳的八一军旗而非海军军旗。这既算是给中国军迷在国庆期间送上的迟来的福利，也算是为中国野牛艰难困苦跃入于城后而最终落下的荣誉之印。野牛级气垫船原名12322型欧洲野牛气垫登陆船，系苏联在上个世纪80年代所研发的一种大型高速军用气垫船。从1988年开始服役的野牛，至今仍以555吨的满载排水量傲视全球气垫船界。野牛是一种带有鲜明的冷战印记和苏联设计风格的特殊舰种，两台10000马力的 M352 型燃气轮机和三具大推力风扇赋予了野牛极其充沛的动力，这使得它能从容应付5级海况，而且最高航行速度更是达到了夸张的40节。除了跑得快，野牛最大的优点就是装得多。555吨的满载排水量绝非浪得虚名，野牛的船体内部拥有宽达400平米载货区，在加满56吨燃油后，野牛还可以同时装载3辆主战坦克，或是10辆轮式步战车，或是8辆两栖坦克。如有需要运输两栖突击部队，野牛一次性最多甚至能装载500名全副武装的士兵，其超强运力在全球其他气垫船中无有出其右者。我国最早于2009年同乌克兰签署了引进4艘野牛的合同。按照合同规定，乌克兰大海造船厂负责前2艘野牛的建造工作。2艘乌克兰野牛先后于2013年5月和2014年3月抵达中国。随之一同而来的，还有乌克兰方面提供的包括发动机在内的全套技术资料。而后续2艘国产野牛的建造工作也得到了乌克兰专家的指导。要说世界上最贵的单兵武器，作为高精密武器的狙击步枪必然榜上有名，但一杆就能换一辆奔驰车的大狙击你见过吗？别说，还真有。微信关注烽火军事，回复超级大狙为您揭秘。